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学习吧快速上手系列。今天要教大家是如何完成一般作业。首先，我们先点开一个作业。一般作业它有三种的缴交方式，分别是这个录音、文字输入跟这个图片。要留意的是，这里的录音是没有辨识功能的，学生只需要按照老师的指示来录音就可以了。这里的录音一样有两种的缴交方法，第一个就是可以现场录音，第二个的话就是上传你的音档。如果现场录音的话，一样就是按开始录音，它就会开始录，然后想要休息的话就按暂停，然后继续，最后录完就按完成。如果想要修改的话，就按重新编辑，它会提示你原本的音档会被覆盖，所以再确认一次，这样就可以再重新录音。接下来要完成的是文字输入，直接在上面输入文字就可以了。我这边用贴上来示范一下。不过要注意的是，这里文字输入的上限是2000字，所以要注意你的文字有没有超过2000字哦。最后是上传图片，点选这个上传附件，然后再按你想要上传的图片，这样就完成啦。不过要留意的是，这边有个小 i， 点开之后，你可以看到我们这边上传有一些格式上的限制，要看你上传的图片的格式有没有在上面哦。然后另外我们的数量也有一些限制，记得每一次只能上传小于10份的档案，然后每个档案的大小要小于20MB 才可以哦。如果你的作业已经按照你老师的说明完成的话，你可以按右下角的缴交作业，再确认缴交，这样作业缴交完成啦。如果你想要修改你的作业的话，就按修改作业，然后就可以在音档、文字跟图片上面再做修改。如果都修改完之后，就可以再按缴交作业啦。